师喜魂一射碰碰胡，一把就可以进锦标赛了。哇，好贱哦！这游戏，操你老师的嘞！感觉他每次都不会进，然后就在人家一堆人听牌的时候，他就要进嘞，就故意捅你一刀。3-1。好扯哦！换我开始被四张花，然后都排烂的，超级恶心。天哪，这怎么这牌要怎么玩啦？啊他妈！对面一堆系统局怪物，三四手就听，然后我这个牌这怎么玩？台北的北啊！有机会吗？第一张就进这么神奇的东西？彩彩的小眉毛，才不要灰心丧志啊！这个游戏是比进牌的，打麻将是这样啊！我跟你讲，再烂的牌啦，大不了五六手就会听啊。你只要连进五六，你运气够好，连进五六手，你也一样是超人啊，不用怕的。万万不可！竞牌游戏啊，台北的北啊，樱桃小伙带把刀，人家想要。该不会又听牌了吧？好不好？哇靠！这到底什么东西啦？收起来啦！猪八戒，对我这么好，你是喜欢我？大神牌你都要吃呢？他大概又要停了。尽量攻略，一个饼。干，受不了真的。三万不用找，这个人是不是？这两个人是不是在 Discord 啊？妈，这打什么鸡巴啊？到底太夸张了吧，老哥！打的什么鸡巴、啊？他打一堆什么一二什么一堆那种垃圾，然后他妈丢一张中洞八桶给人家吃。干，你跟我说这个人不是在 Discord， 我也不相信真的。巨无霸方块，吃！你尝我的骨头！三国鼎立，我们这些丢下去都会出大事的。看，又中洞三条，你妈妈嘞！这超衰的，不行！我是不是快没钱了？好受不了，真的太恶心了，太恶心了！先杀猫掉，该要晕。兄弟666，没钱了，要出纸啊！还有什么可以领的？剩什么馆可以玩？还可以玩人气馆啊！今天感觉那个瓜哥镇不住脚了，把宪哥镇不住脚啊！来换一个更恶心的啊！沈玉琳，只是一个字，却跟了我一辈子。好，开始恶心别人，选一个这个最吵的沈玉琳，妈吵死你们！这游戏真的会输到没钱？对啊，我现在1000多啦，该把系统局了吧？都已经掉到这个什么人气馆了啊！我还有20几万人来这边干嘛？炸鱼哦！干，换7-8来9，我换9就来7-8，妈的嘞！难道是你？找到丢发财了，妈的！这样我刚好7-8-9。养财券发大财，算了，没差了。这张小小张的没什么啊。沈玉琳开始鬼叫了，有没有？这有没有语音？紧张兮兮。还有贴图我不行了，我要开始当恶心人了，妈的，我要开始恶心这些人了。串烧，这都没有语音妈的，都不能吵人呢。能吃就是福，尝我的骨头。五等奖，碰，双节棍，总要出去一个。假扮叫亏来，吼我打手板，你都要吃呢。我们要把电视机破坏，这是一个插座，吃。别这样子啦！三个不要碰我啊！六头，北斗七星，太舒服了。这游戏真的超吵，没有啊？有些人特别吵啊，沈玉琳啊，还有什么那个911啊，那些都干什么鬼啦？我是撒完尿了吗？靠背啊，5678你娘嘞！咚咚咚锵！发大财喽！打4-1，西瓜皮。我看大家都不要条子啊，条子应该很好下。打4-1，应该猜这个。插头危险。能吃就是福。尝我的骨头。无往不利。咚咚锵。这把感觉是要听。我真厉害，有钱。
这把感觉要听对打，感觉系统不见了。他一五断光，然后我拿二三，然后四一直不出来，应该是被抓，至少对子或者是三张。这感觉等一下要听对倒了，六他妈四五六万到底是怎样啊？哎，干我他妈台，我海底超漂亮哎，六七八桶四五六万哎，瘤子都自摸了。跟你换八块肉，然后不然就是来这种一点逼用都没有的东西哎，哎一二桶可能不出来。环游世界，该不会他还要对倒三桶啊？哎，沈玉琳好像也不太对劲呢，不会吧？哦，让我好好享受这一刻。看，什么鬼啦？第一张就自摸哎，什么小？哎，又有宝箱可以开，不行啊，今天真的顶不住了，太扯了，这些人感觉好像沈玉琳好像是吵到我自己耶。奇怪，好像吵不到这些人啊，这些人看起来还是照样很顺啊，然后妈的绕赛还是我啊。啊，选一只，认真一点，认真一点，选一只啊！受不了啊，我再也生不出钱来了。啊，最后两千，最后三千块，相信瓜哥好不好？我们相信胡瓜只会胡人，我们现在一律胡人。开始喽！哦，又是一进厅，摸三桶，听一四七桶，太漂亮了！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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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动不要动不要动不要动！是你的后领事。啊，三万。望远镜 ，It's show time。show time。万字头上皱眉头来了，下面一位。我靠，妈的，看，这也太快了吧！东风二。金个边招三万，原来这么容易赢哦！光速放枪，哎，有点水平哎，这些人。我面还没吸到嘴里，就有人中枪了。万字头上皱眉头。你真是金子库。哎呀，这个我吃头大松柏，你都要吃呢。哦，难道我们今天的大师是瓜哥吗？难道是你？樱桃小伙带把刀，七个隆咚锵。安丢。哎。又来了哎、欸！奇怪，今天一直摸到这些垃圾哎、欸，好奇怪哦、喔！我今天用正逻辑或反逻辑都没有办法对付哎、欸。有的时候留字对不对？大家应该都把字洗到海底嘛。啊，留字应该会很容易摸到字，然后变成一张字都碰不到。然后不留字就他妈一直摸字哎、欸。一个笔。哎呀，不管怎么样，反正他妈的就是不顺的都是我。不吃，吃你的厚礼蟹。万万不可，穿着道袍又束又踢踢了。李四。咚咚咚咚锵！真的，一摸就是字，一摸就是八个洞。大家坐好了，我听牌了。哇靠！那么快听牌？六根牙签。光速放枪。东风二。装脸一。哎，回事。回赛系统局，复仇之路有咯、啊、混一色系统局来了，妈的嘞，这一把一定让你们直接飞到天上去了。哎，开始摸字了，开始摸字了，有了有了有了，好了，台面混一色，该不会有人要暗听了吧？铁孙子，哎，大四喜，白皮儿。大四喜还可以，大四喜可以混一色，大四喜混一色，碰碰胡。背板。我的娘！看这还可以摸白皮哦，真假的啦？两手。哎，我这么缺字，然后摸一张字，然后是白皮。你还是吃你的红米线？干给你死的！大哎呜呜呜呜，有了有了。来喽！大四喜，大四喜，碰碰胡，而且我杠五万三六，超容易出来的、啊。哎呦，不是亲戚不打死，太厉害了！哎、欸，到底有没有靠背啊？东南西北一张都没有哎、欸，什么情况啦？干，该不会又被扣死来？来喽！大四喜，碰碰胡，大四喜混一色，碰碰胡，一把就可以进锦标赛了。
喇叭碰死你！哎，完了！好久不见，不见！我吃，我打手板你都要吃呢！啊，不够大四喜啦，完啦！切个隆咚锵，不够大四喜啦！李色，额度不够啦！哎，六万再杠一张，绝张呢！好久，这开了什么？哎，到底是怎样啦？啊，都东南西北一张都没有哎！两万给你了，不看再摸一张东，我三万就出去了，好不好？两万。五条，傻子鬼啊！奇怪，是不是有人在扣字啊？哎，他妈在开放枪哦！没有人有字哎、欸！看，这什么小啦？哦，我快受不了了，真的。那这游戏真的太可怕了！我要骂这一定是电脑，真的，这一定是电脑，这一定是电脑，真的。所以我的观众都是死人，是不是？看完就走。鼻涕大师国栋张伟航分析报告。我靠！我的是不是都机器人？也不按赞，也不评论，你走，按个赞都不会。难道是因为 PewDiePie 帅哥吗？点赞数7%，国外人都帮我点赞，那你这类型帮我点赞，都机器人哦。